另外，新加坡有线电视公司和综合区公所在暑假也举办了娱乐营的活动，让来自于弱势家庭的孩子在暑期能有个学习娱乐的机会，借此表达对社区的关怀，也希望抛砖引玉，邀请各界加入行列。由综合区公所与新加坡有线电视所举办的娱乐营的活动，29号进入了第三场，由老师教小朋友彩绘吸水杯垫，瓷砖材质杯垫在不上釉的情况下就成了吸水杯垫哦。它呢，它会吸水，比如说你有放饮料在上面，然后饮料不是会有那个水流下来，那它会把它吸进去，就不会弄脏你的桌面这样子。那这个可以让小朋友训练他可以比较有艺术方面的参与啊，然后可以让艺术生活化。小朋友可以盖上印章彩绘杯垫，也可以画自己喜欢的图案，发挥创意，一起来完成这项有趣的作品。而综合区公所与新加坡有线电视也希望借此让来自于弱势家庭的孩子也能够拥有暑期的学习机会。过去我们不只在物资上面提供协助，我们也未来希望这些低收入的子弟们，他不会输在起跑点上。我们所以也希望说，在一些艺文活动里面，我们能够发掘这些小朋友的长才，那未来他能够善加利用啊，对于社会或国家都有一些贡献度。连续6个场次的活动都安排了不一样的才艺课程，这已经是第三场的活动了，几乎没有人缺席。区公所结合地方企业关怀社区弱势族群，发挥爱心，提供了发挥创意的机会，也让孩子们拥有丰富有趣的暑期生活。中嘉新北新闻综合采报道。